那有了这些之后呢，我们要开始引进一些符号啊，新的符号。这个符号说实话，只是为了我们有时候思考快速的方便，它没有绝对的重要性。可是如果你会这样写的话，你在记录一些东西或想事情的时候，可能可以稍微快一点。好，这个符号呢是矩阵，好，矩阵 ，matrices， 单数叫 matrix。那矩阵呢，我们会看到好几次，在线性代数里面，很多东西都会用矩阵来表示，它会有一些不同的来源，有时候会混在一起，有时候会分开来看。好，所以我们一个一个来看。我先讲最浅显的来源。假设呢，我现在挑了一个 V， 它是一个向量空间，它是一个向量空间。那我在 V 里面呢，任挑一些元素，V1 一直到 Vk 好，假设它们是 V 里面的一些元素，可以吗？好，我们暂时会喜欢做这件事。假设 C1 到 Ck 是实数，那当我这样写的时候，当然都是我没有特别写，就是在实数上面。可是呢，你可以把后面的理论自己做一些替换，你可以把那个实数换成别的体。只要你一开始的向量空间可以乘别的系数的话，你可以类似的去发展。假设有这些实数，那我们常常会喜欢把这个符号这样写。如果我把 C 呢叫做 C1 到 CK 这是一个矩阵的符号，就1乘 K 矩阵，把 K 个数字这样排成列不是乘在一起的意思就是把它们排来站而已那我们会喜欢写说，我们会把 C1 V1 加上 CK VK 我们会把它。我们会把它写成 V1 VK C1 到 CK 我可能不要这样写，我写直的可能比较好。C1 到 CK， 好吧？我们这样写或者有时候就会写成 V1 到 VK 乘个 C 有必要的话那我可能会这个 C 会写一条直线来代表它是这样一排的东西，这都是一些简记法，只是为了我们讨论的方便，可以吗？那你可能会觉得很奇怪，就是你明明是几倍的 V1 加几倍的 V2 加几倍的 VK 我干嘛要把 V 写在前面，数字写在后面呢？老实说，我自己也非常不喜欢这样，但是这是线性代数里面记录东西的通则，他们都是这样写的。你可能会希望说，那我把这两个角色兑换，那多好，没有错，是这样没有错。但是因为现在书全部都这样写，所以我们暂时试着去习惯它。它也有它的一些好处，可以吗？所以反正你只要看到一堆向量去做线性组合，我们常常会把它写成这种样子，写成这种样子。所以就是 C1 乘上 V1，C2 乘上 V2，以此类推，把它加起来，可以吗？好，那现在我们要来做一个进一步的讨论。假设呢，我现在把这个 V1 到 VK 挑出来以后，我要用它们去做线性组合，对不对？那我这样一组合完毕之后，是会得到一个新的向量，可以吗？可是我可以用不同的系数来组合嘛，对不对？所以我就可能会得到不同的向量。好，那我们就假设我有 C1 一直到 CK1， 好，然后呢，一直到 C1 IJKL 好了，然后到 CKL。假设我有 L 组数字，可以吗 ？L 组数字相不相同那不重要，反正就是有 L 组。那这些数字呢，我们通常会把它写成，它们是在 K 乘1 MK 乘1 R 里头，我们会把它们称为 K 乘1阶的矩阵。这个 K 代表有 K 列，横的叫做列，叫做 row， 直的叫做 column， 可以吗？那我暂时先看最简单的矩阵，就是有 K 列一行的矩阵。这种东西全体我们会把它写成这个样子，就是把实数排成这样一直排的东西。
好，那你想哦，我们就这样写哦，我们可以用它们去组合嘛，对不对？所以我就说我令W IJKL 好 WJ 好不好 ？WJ 呢，我就把它记为 V1 到 VK 乘上 C1J 一直到 CKJ， 好不好？J 从 E 到 L， 我这样得到新的 L 个向量，可以吗？就是会有 W1、W2 等等，得到一些新的向量。那让大家自己做个小练习好了，好 ，W1 对不对 ？WL 好，得到新的 L 个向量。W1 就是把这排向量用第一组数字组合表示，那 W2 就是把同样这排向量，但是用第二组系数组合表示，以此类推，可以吗？好，假设这样，那我们可能就会有一个简记法，我们可能就会说，那这排向量哦，这排向量可以用刚才的这排向量。乘上 C11 一直到 CK1，C12 一直到 CK2， 一直到 C1L 一直到 CKL， 我可能会这样写，可以吗？好，这没有什么，这只是把刚才的这个表示法推广到我有 L 排不同的系数来组合的结果。那时候我可能会这样简记，刚才是只有一个，对不对 ？W 可能就是 V 用这个来组合，但是我现在可能有 W1、W2， 以此类推，我都可以用它们来组合。我就把那些组合的系数排成一个正式的样子，方正的样子，一个阵列的样子，可以吗？这只是记法，目前这都还只是记法而已，可以吗？好，假设可以，好。换句话说啦，这件事情相当于在讲 WJ 就是 sigma。CIJBJ， 好，CIJBI，I 从1到 K， 可以吗？好，如果你真的要写出符号来，写出这个抽象的符号，它就这样写。但是我们有的时候会喜欢这样写，有的时候会喜欢这样想，可以吗？这是一体的两面，好。那你不要问说这样写成直的横的直的有什么意思？有什么意思？它只是一个记号，它真正的意思是这个，就是我刚才写的那样，好，就是 C1J V1 加上 KJ VK， 它只是这个意思而已，好。但是记录上我们可能会这样记录，好，那一个向量会这样记录，那 L 个向量就是把它记录的结果就 L 排这样写出来，可以吗？好，如果你同意这个记录法，就会出现一个数字的阵列，这个阵列通常就叫做一个矩阵啊。我们会把这样的一个阵列叫做一个 K 乘 L matrix， 可以吗？或者说一个 K by L， 我们会说它有 K 个 rows。然后有 L 个 columns， 这是列，这是行，可以吗？好，横的叫列，直的叫行。好，这样的一个数字的阵列，我们就把它叫做一个矩阵，这中文叫做矩阵，矩形的阵列，对不对？好，所以我告诉你说，矩阵的第一个看法是，假设你有一些向量。那你要用它们去做各种不同的线性组合，做出来的结果，你就可以把它这样写。那你说这样写有什么好处呢？好处是它跟某些想法还挺一致的。我们等一下会引进一种概念叫做矩阵的乘法。矩阵的乘法，那矩阵的乘法是什么呢？好，假设我现在有一个矩阵叫做 A， 好不好 ？A 呢，有时候我们会把它写成 AIJ。这种样子，那当我说它是一个K 乘 L 矩阵，我这个符号就是 K 乘 L 矩阵的全体，可以吗？我们刚才有看过K 乘 E 矩阵的全体，对不对？那 K 乘 L 的矩阵全体就是长这种样子的东西的全体，好。
好，假设有一个 A， 那假设有一个 B 它可能写成 B， J， 哇，这符号真是有点多动。BST 好不好 ？BST 好，它是 L 乘 M 矩阵的全体。好，假设是这样的话，那你心中就要想哦，这个 A 就是我这写 AIC 的意思，只是说它会写成 A11 一直到 A1L， 然后 A21 一直到 A2L， 然后 AK1 一直到 AKL。这个下面这个号码只是用来标示它是第几列第几行。那记得第一个号码是第几列，第二个号码是第几行，这是一个标示法，常见的标示法。好，同样的道理 B 也是好，所以 B 可能会写成 B11 一直到 B 的1M， 好，然后 B 的B21 一直到 B 的 2M， 然后一直到 B 的 L1。然后 B 的 LA， 可以吗？像这样的东西，我们要来规定啊，要来规定。好，我们要来规定什么叫做 A 乘 B 这个矩阵，可以吗？好，那 A 乘 B 这个矩阵呢，它也没有什么，你就是要告诉我它的第几列第几行是什么就可以了。好，所以我们规定它的第 P 列第 Q 行，好不好？那个位置，好，这个位置是什么呢？这个位置就规定成，好，我就写 PQ 好了，好不好 ？PQ， 它就规定成你把原本 A 的第 P 列的所有的人，DQR 好了，好，乘上 B 的第 Q 行的所有的人，依序乘在一起，可以吗？好，那这个符号不要觉得很可怕哈，写出来就是 P1 B 的 1Q 加上 A 的 P2 B 的 2Q 加点点点加到 A 的 PL B 的 LQ， 就只是这样啊。可以吗？这个叫做矩阵的乘法，好，所以 AB 乘起来，它的第 PQ 位置就是这样写。那大家不要觉得这个很可怕，我就写一个具体的例子给你看啊。你要记得，你要乘的要有办法乘在一起，好，一定要确定 A 的行数、直行的个数跟 B 的列数要是一样的时候，我才可以把它乘在一起，可以吗？好，那我们举个例子。比如说呢，我的 A 可能是1、2、3、4、5、6、7、8、9、10、11、12，这我乱写的。好 ，A 是这样。那我乘一个叫 B 的东西，那 B 的列数一定要跟它的行数一样。好，所以 A 是一个在3乘4里面的矩阵，对不对？那 B 可能是一个4乘，随便乱讲，可能是2好了的一个矩阵，所以它可能是4、3、2、1，13、12、11、10，我乱写的，好，这样。好，那我把它乘开的时候，你要先确定一件事情，乘完的结果会出现几列几行。那刚才这个地方我没有提好，但实际上它会出现的结果是 K 列 M 行，可以吗？好。所以呢，乘完的结果，它会继承原本的列数跟后面这个人的行数，好，原本左边的列数跟后面的行数，所以它会出现一个3乘2的东西，啊，所以你要先知道它是一个3乘2的东西，啊，3乘4乘上4乘2就会得到一个3乘2的东西。那它怎么写呢？3乘2的东西当然就是有3列，然后2行，对不对？好，3列2行，那怎么写内容？比如说第一列第一行，1，就刚才的 P 是1，Q 是1的时候，很容易就把这排数字跟这排数字，把它的第一列跟它的第一行凑出来乘，乘的时候就是第一个乘第一个，第二个乘第二个，好，所以是1乘4加上2乘3，好，那再加上3乘2，再加上4乘1，可以吗？好，这个跟这个这样乘，
那第二个位置呢，第一列第二行呢，就是把这边的第一列跟这边的第二行乘在一起，所以是1乘13加2乘12，再加3乘11，再加4乘10，好不好？好，像这样，好，以此类推。同样的，它的第二列第一行就是把这个第二列跟第一行凑在一起乘。好，那如果你高中已经学过内积的话，啊，你们高中学过 R3中向量的内积的话，它就有点像内积那种感觉，啊，就是把这个向量跟这个向量除分量乘在一起再加起来，就只是这样而已，啊。所以矩阵的乘法这个没什么，这很无聊的，就只是讲说，反正你两个矩阵给我之后，只要它们的尺寸是正确的，尺寸正确的意思就是前面这个人的行数等于后面这个人的列数，那你就可以乘。那乘完之后得到的结果是一个相应接次的矩阵，它的每个位置是这样子来乘的。可是写的时候呢，很严格的写，你可能要写成 sigma 的符号，但只要你知道就好，可以吗？这样，好，做个转换。好，那引进这个矩阵的乘法之后，你就可以说，刚才是数字矩阵呢，我可不可以向量好像也可以乘数字矩阵？其实也是啊，我现在这个写法就是这个意思，可以吗？有点像是这边的第一行，对不对？第一行是不是这个人乘上这边的第一行得到的结果？好，那边的第二行，第二个位置就是这个人乘上这边第二行得到的结果，好，有一点相似性，可以吗？好，那这个相似性呢，确实会被发挥到更深一层的地方。好，换句话说，如果你一开始的 W1 到 WL， 好，它如果是原本的V1 到 VK 乘上一个 C， 好不好 ？C 是一个 KL 矩阵，可以吗？假设是这样。好，你刚才说我利用 V 啊去乘上一些不同的系数嘛，组合出 W1 到 WL， 我也可以利用 W1 到 WL 去乘出一些乘一些系数。假设乘一个叫 D 的东西哈，好 ，D 呢，它是一个在 M 的 M 的矩阵。好，你要想这个 D 也是一条一条的，有好几行。好，我用不同的行去做这个组合，我会组合出一些向量。这些向量我暂时给它一些名字，就叫做 U1 到 UM 好，可以吗？好，那你自然会问嘛，这个 U 可不可以用 D 来表示？对不对？可以啊，因为 U 可以用 W 来表示，它可是每一个 W 都可以用 D 来表示。那表示出来的结果是什么？好，你可以自己很容易的检验一下，它的结果就会是 U1 到 UM。它就可以写成一开始的 V1 到 VK 乘上 CD， 可以吗？乘上 CD， 好，可以这样写。那你自己可以回去做个小练习。你会说，这当然是对的，因为你只是把这边的 W 换成这个，对不对？你把它这样换过来。好，那我的重点是你换过来之后，把那些系数整理完毕，它出现的结果跟你先把那两个矩阵拿来乘，效果是完全一样的意思，可以吗？好。那自己做个练习，好不好？所以这件事情告诉你说，我们刚才定的这个抽象的矩阵乘法，啊，矩阵乘法，它其实是其来有自的，它不是说你莫名其妙就这样定啊。它的意思是说，如果你要把矩阵想成是把一组向量用一些线性组合去表示另外一组向量，这样操作得来的东西的话，那你自然会面对一个问题是，我先用第一组系数表示出一组新的向量。那这组新的向量又可以再用某一组系数去表示出一组更新的向量。那这个更新的向量可不可以用旧的这组向量乘上某一组系数表示出来？他说可以。那一组系数呢，实际上你整理过后就会发现，它的结果就是把那两个矩阵拿来直接乘在一起，按照刚才的矩阵乘法来乘。好，所以其实你可以讲，我们是先有这个观察，然后才把矩阵的乘法规定成这样，就是规定成让这个结果要是对的，可以吗？好，这是第一个认知啊，就是大家了解这个矩阵的乘法是什么啊？矩阵乘法虽然阵列写起来有点啰嗦，但是它的概念非常简单。那我刚才讲的这一段最重要，只是告诉你，它有一个意义，就是你接连的用两组不同的系数去分别表示一个向量，一组向量啊。就比如说你先用第一组系数，然后用这组向量去表示出一组新的向量以后，再用第二组系数，然后拿新的这组向量去表出来的结果。他们用第一组向量所表示出来的
那一组系数啊，你可以采用把两个矩阵相乘所得到的那一组结果，大概就只是这样而已。但是呢，你可以问一个问题，好，可以问一个问题，有没有可能发生这种事？就是同样的一组向量 B1 到 BK， 它乘上一组 C1 到 CK， 有没有可能等于 B1 到 BK， 然后 C1 prime 到 CK prime， 或者我应该这样讲，就假设它们等于的话，是不是会保证 C1 到 CK 就等于 C1 prime 到 CK prime 呢？一定会保证还是不一定？不一定。什么时候会保证？如果 V 都是独立的时候嘛，因为这只是把我们前面独立的讨论，换句话说而已，只是写成这个矩阵的样子，只是换句话说而已。好，那我这个地方是写成一排东西，对不对？我也可以不要，我可以写成一个矩阵呢。好，所以结论是这样，结论是说，如果 V1 到 VK 它们是线性独立的。好，那假设 V1 到 VK 呢，乘上一个矩阵 A， 它等于 V1 到 VK 乘上一个矩阵 A prime。好，那这个地方 A 跟 A prime 都是 K 乘 L矩阵，好不好？假设用同样的数字去组合出来结果一样，那就会自动保证 A 就是等于 A prime， 可以吗？好，这个原因应该很容易理解，对不对？因为你每一行去看，就等于是把 V1 到 VK 拿来做一些组合，组出来结果一样嘛，当然数字要一样，可以吗？好，好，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来看一个特殊的情况。刚才只是说拿向量随便的系数去组合，我们现在看一个特殊的情况，假设 V 是一个向量空间。然后呢 ，V1 到 VK 是一组基底 ，V1 prime 到 VK prime 也是一组基底，可以吗？它们有两组基底，那这两组基底，你就会想要知道它们之间的转换的规则是什么？好，按照我们刚才的说法，这个 V1 到 VK prime。我暂时把这个叫做旧的基底，这个叫新的基底好了。好，这个新的基底呢，它是不是可以用旧的基底表示？比如说 V1 prime 是不是可以用 V1 到 VK 表示呢？因为 V1 到 VK 是基底，所以是生成极，所以我可以把它写成 U11、U21 一直到 UK1， 这个配上它们就会得到 V1 prime， 可以吗？同样的 V2 prime 也可以写成它们配上第二组 1,2,2,2， 好，一直到 K2， 可以吗？那最后一直到 1K、2K、KK， 好，所以两组基底之间是不是会透过一个矩阵来连接？那按照我刚才的说法，这个矩阵是完全决定的，不会有第二个。可以吗？因为如果你有第二个矩阵乘上 V 也是同一组向量的话，那因为它们是独立的嘛，所以那两组矩阵系数要完全一样，可以吗？这个矩阵呢，通常就叫做从这个基底到这个基底的转换矩阵，好，或者是变换矩阵，可以吗？叫做它的 transformation matrix， 好，也就是说我在一个向量空间里面，我不见得会只看一组基底，我可能会看两组基底。那两组基底之间，当然就会透过一个矩阵来衔接，好，那这个矩阵通常就叫做从这组基底到这组基底的变换矩阵，对吗？这个词汇莫衷一是啊，好，就变换矩阵。好，那有变换矩阵的观念之后，你就开始问一个问题：它既然可以用它们透过一个矩阵表示，对不对？它反过来也可以嘛？所以 V1 一直到 VK， 它也可以透过 V1 prime 到 VK prime 乘上一组矩阵表示，对不对？这组矩阵我就把它叫做 U prime 1,1、U prime 2,1，
u prime k1， 好，以此类推，可以吗？所以刚才这个大矩阵，我如果暂时把它叫做 u 好了，好不好？那这个矩阵呢，我把它叫做 u prime 好，它是这个 u 是被这两组基体决定的 ，u prime 也是，好，只是决定的顺序不太一样。那你自然会想要问一个问题，就是 u 跟 u prime 之间的关联是什么？对不对？好，那按照我们刚才这边的说法，你就开始想，好，这个 v1 呢一直到 vk， 我可以写成 v1 prime 到 vk prime， 然后用 u prime 来表示，对不对？用 u prime 表示。可是呢 ，v1 prime 到 vk prime 又可以写成 v1 到 vk， 用 u 来表示，对不对？那按照我刚才的说法，它的结果跟你先把 u 跟 u prime 乘在一起的效果是一样的，可以吗？我是不是得到这个等号，对不对？可是另外一方面，它就相当于是把这组向量用这组向量表示出来的结果，对吧？那另外一方面，我是不是知道这组向量它可以用自己表示？最简单的方法就是用10000010000，可以用这样的方式来表示吗？可以吗？这是最无聊的表示法，就是 v1 就是 v1 0倍，其他的0倍加起来的结果，以此类推，可以吗？所以利用表示法的唯一性，你知道，这个矩阵就是这个矩阵。通常这个矩阵呢有一个名字，我们通常会把它叫做 IK， 可以吗？它叫做 K 阶的单位矩阵。好，单位矩阵。可以吗 ？K 阶的单位矩阵。好，所以换句话说，我们刚才说了老半天，只是告诉你 ，U 乘上 U prime 就是单位矩阵，可以吗？好，所以这两个矩阵之间，它们有一些关系。好，就是你把第一组基底转换成另外一组基底的时候，有一个 U 矩阵；反过来转换的时候，有一个 U prime 矩阵。那这两个矩阵乘在一起就是单位矩阵。那请问你哦 ，U prime 乘 U 呢？当然也是单位矩阵嘛。你就把刚才所有的讨论都颠倒过来就好了，可以吗？好，所以换句话说，这个 U 啊跟 U prime 它们两个乘起来就是单位矩阵。好，那我很快问大家一个问题。我现在这个 U 啊，它是几乘几的矩阵 ？U K 乘 K， 对不对 ？K 乘 K 的矩阵，好，那两个 K 乘 K 的矩阵可以乘嘛，对不对？好，来，我们想一想，如果考虑 K 乘 K 的矩阵，好，然后另外再拿一个 K 乘 K 的矩阵，我不是可以做乘法吗？乘法会得到一个 K 乘 K 的矩阵，对不对？按照刚才的说法，好，所以说你给我一个 A， 给我一个 B， 我就会得到 A 乘 B， 对不对？按照我们刚才定的方式。好，所以在这个 K 乘 K 矩阵的世界里面，有一个乘法这个操作，对吧？那请问你在乘法之下有没有结合律啊？你觉得乘法有没有结合律 ？A 乘 B 乘起来以后再乘 C， 跟 B 先乘 C， 然后再把 A 乘到它前面。结果会不会一样？一样，原因是有原因吗？你们觉得会吗？会要有原因啊，对不对？好，好，那你们现在说一个原因给我听，叙述清楚吗？好，或者我们可以问更一般的，好 ，K 乘 L， 这是 L 乘 M， 好不好？好，这个是K 乘 M， 可以吗？好，像这样，好。那我现在告诉你，假设我有3个矩阵，假设我现在有3个矩阵哦。假设我有 A， 它是 A 乘 L， 对不对 ？B 是 L 乘 M， 那 C 是 M 乘 N， 可以吗？好，那我现在可以先把 A 跟 B 乘，得到一个 K 乘 M， 然后再把它跟 C 乘。我现在问你有没有等于这个结果？那我说，如果你觉得有，你就要给我一个理由；如果你觉得没有，你就告诉我有个例子说它不对。好，来告诉我这个为什么是对的？
想，现在想想看，好，说个理由出来，说个理由，不是把它背起来而已，是有理由的。那提示大家，你在数学里面每次要想为什么的时候，你一定要先确定你知道你在讲的东西是什么，可以吗？所以我现在讲这个等号成不成立，你总要先知道等号的两边是什么东西。两边是矩阵，对不对？几乘几的矩阵？现在两边是几乘几的 ？k 乘 n 啊 ，k 乘 n， 两个 k 乘 n 矩阵相等的意思是指每个相对的位置都要一样，对吧？所以你就得要去问一个问题嘛，比如说它的第 PQ 位置 P 列 Q 行 ，P 列 Q 行跟它的第 P 列 Q 行相不相等嘛？所以你就要去想它的第 P 列 Q 行要怎么算，对不对？从那个地方出发，你才会知道它们两个结果一不一样嘛，对吧？好，所以只告诉大家，这都是很浅显的东西，好，就是说你要问一件事情对不对，你总要先确定你知道你在谈论的那些东西是什么，不然的话你没有办法讲它是不是对的。好，那我说从这个了解，请你告诉我左边的第 P 列第 Q 行跟右边的第 P 列第 Q 行分别是什么呢？那为什么它们是相等的呢？好，想一下。问题清楚吗？有人会了吗？会了。还有没有？问题清楚吗？稍微看了一下哈，我想大家的障碍是还不习惯用我之前讲那个虚拟的数字，因为你要问这个等号成不成立，对不对？你就想一下左边的第 PQ 位置是谁？好，我们这样写好了，我把它打个括号写 PQ 好了，代表里面那个东西的第 P 列第 Q 行是谁，好不好？按照我们前面的讲法，左边的第 P 列第 Q 行就应该是 AB 的第 P 列的所有人乘上 C 的第 Q 行的所有人相对应的位置乘在一起。那你要 C 从1到多少？1到 KLM， 对不对？好，有 M 的，这样乘在一起加在一起，这个结果就是啊。如果你真的要写，你硬要写，就这样写，好不好 ？DJ， 我们就这样写，好不好？代表那个矩阵的第 PJ 位置乘上 JQ 位置，然后 J 是所有的可能，把它加在一起。好，那继续下去 ，A 乘 B 的 PJ 位置是谁？A 乘 B 的 PJ 位置，那当然就是 A 的 PI 位置乘上 B 的 IJ 位置，对不对？然后 I 从1到，可以吗？它是写出来是这个样子，可以吗？
不要太害怕这种符号哦，它只是在告诉你，你要把1带进去，把2带进去，把3带进去，把所有的结果加在一起，就只是这样而已。好，所以左边是这个哦，那右边，这个外面是 N， 里面是 L。外面是我看一下，外面是 N， 好，里面是 L， 好，谢谢 KLM， 对，没错，好，是这样。好，那右边呢，一样的 A、B、C 的 PQ 位置是谁？好，按照定义，它就是 A 的 PJ 位置，或者我暂时先写 PI 位置，这样两边都看起来比较对称。然后 B 乘 C 的 IQ 位置 ，I 从1到 L， 可以吗？只要你遇到两个矩阵相乘，一定就是这样，这个没有第二种选择。好，那再来就是 I 从1到 L， 里面摆的是什么呢 ？A 的 P， 或者你要加个括号啦，好 ，A 的 PI 乘上这地方 J 是从1到 N，B 的 IJ 乘上 C 的 JQ， 可以吗？写出来是这样。所以你最后的问题就是说，那这两边相不相等？对不对？当然相等啊，因为它等于是在看什么？你现在 P 跟 Q 是固定的，可以吗？里面有一大堆长得形状一模一样的东西乘在一起，只是我加的顺序不太一样。第一个加法是我先固定 J， 我把它对所有的 I 先加，加完以后再把所有的结果对不同的 J 加在一起。第二种结果是我先固定 I， 先把它对不同的 J 来加，加完的结果再把不同的 I 的结果加在一起。那当然是一样啊，因为你不管加哪一个，你都是在一个 I 有一直到 L， 好，这是 I， 然后呢 J 呢是从1到 N， 好，你每一个点边就会对应到一个项，那你把所有的点对应到的项加在一起，同样的项，你先这样加完，再把结果全部加起来，跟你先这样加完，再把结果全部加起来，当然是同一堆东西嘛，对不对？好，因为加法有交换律，好，所以这两边当然是相等的，可以吗？好，那你要了解到一件事情啊，就这个符号虽然写起来好像很长，但是它其实是在做很机械式的运算。只要是很机械式的运算，你就不应该觉得它很复杂，它只是需要你把它写出来。那你又不想要把它真的列啊，第一个、第二个这样写，所以我们才写成这种比较精简的符号。所以它的目标是要带给你便利，不是要造成你的困扰。你要了解到这件事情，可以吗？好，这就是要做一个证明。我说这个矩阵这样乘跟这样乘，结果会一样的原因是因为它的 DPQ 位置跟它的 DPQ 位置真的是一样的，按照定义算出来之后，最后回到最原始的数字的计算，告诉你说答案是一样的。这是一种看法啊，我们以后会再讲另外一个看法，但是我们暂时先满足于这个看法，可以吗？所以它等于是在讲说，如果我拿了3个矩阵 A、B、C， 只要它们的 size， 它们的尺寸是可以让我做乘法的话，那么把3个排某种顺序，然后先乘前面2个跟先乘后面2个，结果会是一样的，也就是这个乘法有某一种结合律，很广义的结合律。那特别的，如果我们考虑的是我刚才说的那种情况，那种情况，在这个同一个集合上面，K 乘 K 矩阵，在这个集合上面，我现在就有乘法了，因为这个集合里面的元素乘上它自己的元素是可以乘的，尺寸是正确的，而且乘完以后还是 K 乘 K， 可以吗？所以呢，你可以说乘法在这个集合上面构成了一个2元运算，对不对？那刚才我顺便说明了，这个2元运算是有结合律的，可以吗？那既然有结合律，你就问一个问题嘛，那它有没有单位元素嘛？对不对？你觉得这个2元运算里头，它有没有一个元素是单位元素？是哪一个人呢？单位矩阵嘛，对不对 ？IK 不管你怎么乘别人，都不会改变那个人。好，你从那个乘法上面来看，应该是很明显的。可以吗 ？IK 乘 A 一定会是 A， 好，这乘法一定是对的。好，那你可以从定义去看，你也可以实际算算看，就发现这件事情是对的。好，所以 IK 是一个单位元素，可以吗？有别的单位元素吗？有可能第二个吗？没有，原因是因为单位元素一定是唯一的，对不对？好，那么刚才这件事情告诉我什么？告诉我说，如果我把一组基底
用另外一组基底，好，这组基底用这种基底表示出现的矩阵，叫 U， 那它用它表示叫 U prime。那么其实这两个这种矩阵行跟列数一样多的叫方阵，叫 square matrix， 好 ，square。方阵，方形的，好，它告诉我们说，两组基底互换的时候的那个矩阵，刚好这两个矩阵会互为反元素，乘法之下的反元素，对吧？乘起来之后会变成单位矩阵，好，所以它告诉你说，只要是基底变换的时候，那个变换矩阵一定是一个可逆矩阵，而且它的反元素，通常我们就叫做它的反矩阵，就是反过来用另外一个比如说你本来 U 是它用它表示的矩阵，那反过来把它用它表示的时候，那个矩阵就是刚才那个矩阵的反矩阵，可以吗？好，所以前面讲这些只是告诉你说矩阵跟线性组合的关系在哪里。它矩阵不是只是数字的阵列而已，它背后的含义是你会拿它来当做一些别的东西，例如说线性组合的系数做个总整理，就会用那样来写。那特别的是，当基底变换的时候，矩阵也会跟